我要带你看到2015世界 Whisky 大赛的结果出炉了。来自台湾的金车公司 Whisky 打败了众多国际酒厂，脱颖而出，获得了最佳单一麦芽 Whisky 的最高荣誉奖。得到这项荣誉非常的不简单，因为它的竞争对手可是包括了欧洲各国历史悠久的酒厂，也让才建厂10年的金车成了另类的台湾之光。